明明是剧组龙套的，可他却成了全世界公认的影帝。明明其貌不扬，没有丝毫气质可言，可中戏百年一遇的美女曾黎却成了他初恋女友。韩国当红女明星为了嫁给他，更是抛弃工作，远赴中国，专门服侍他的个人起居。李依祥身上究竟有什么魔力，能让多个美女心甘情愿地臣服于他？说起李依祥这个人，光听名字大家应该很陌生，尤其他的长相更是一直被人当成跑龙套的。可他却是许多经典影片中的杀手专业户。1973年，李依祥出生于河南郑州，父母都是工厂工人，从小家境比较艰苦。在那个年代，工人的地位虽说很高，可工资却少得可怜，不过一家人过得也非常幸福。有道是，穷人的孩子早当家。在上学时期，李依祥就非常刻苦读书，虽说成绩平平，可他对文艺表演产生了浓厚的兴趣。每次学校组织演出活动，李依祥都会积极参加。虽说他每次都能将角色神态表演得惟妙惟肖，可长相平平、其貌不扬的他，只能在里面表演一些丑角配角。中学毕业后，李依祥由于成绩不是特别理想，被父母安排到棉纺厂当一名机修工人，每天浑浑噩噩地重复干着同一件事情，这让他感到非常无聊。有次在和工友聊天时，工友悄悄地对他说，有个导演来郑州拍戏，需要可多群众演员，等下班了咱俩过去凑凑热闹。李依祥得知后十分欣喜，下班后立马和工友一起前去剧组报名。李依祥在剧中表现非常出色，得到了许多人的一致好评，这让他更加有信心，日后自己会登上更大的舞台，成为一名专业演员。为了这个梦想，李依祥不顾家人的反对，辞去了工厂的工作。1992年，北京电影学院扩招的消息传到了郑州，这让毕业多年的李依祥重新拿起课本备考。他的这个举动并没有得到家人的支持，反而父母还说他不自量力，因为自己家里从来都没有出现过艺人，学习好的更是屈指可数，想要考上北电完全就是痴人说梦。为了改变父母的想法，李依祥开始用功读书。皇天不负有心人，经过半年的努力复读，李依祥收到了北京电影学院的录取通知书。虽然考进了自己心仪的大学，但他却又遇到了一个难题。刚进入学校，由于自己长相平平，没有接受过任何专业的训练，导致他和身边的同学有着很大的差距。为了弥补这些不足，他开始没日没夜地学习表演。他的努力和付出得到了同学的认可，并大家推选为了班长。在学校期间，为了能让他积累舞台经验，老师经常跑到剧组帮他找一些电影中的小角色。虽然这些都不温不火，可也为他日后成为影帝奠定了基础。毕业之后，李依祥也是四处碰壁，在各大剧组中做群演，几乎很少有单独出镜的机会。在北京每天如此往返，连最基本的生活都保障不了。眼看前方无路，李依祥打起了退堂鼓。正当他准备回家继续当工人时，一个剧组的片约改变了他的未来。2002年，刚踏入导演圈的李阳自编自导了一个电影《盲井》，由于该片题材等因素，导致很少有人愿意投资。在资金短缺的情况下，他大胆尝试使用新人来拍电影。在他焦头烂额选角之际，朋友向他介绍了李依祥以及王双宝。这两位演员在当时都是因为长相问题，只能跑龙套，可演技方面却尤为精湛，更为关键的是便宜。这部电影在国内外上映后，不仅接连斩获了10多项电影节大奖，力压了张艺谋导演、李连杰、张曼玉、甄子丹等多位大咖主演的电影英雄。李易峰更是以精湛的演技获得了第2届曼谷国际电影节最佳男主角奖。成功的迈出第一步后，李依祥也被各大导演相中。2003年，他还在经典警匪片《征服》中饰演了金宝。虽说镜头不多，可他这个角色却成了整部剧的点睛之笔。不知是上天的捉弄，还是命运的使然，在他事业蒸蒸日上之际，爱情也悄然地来临了。2004年，在拍摄《秦淮悲歌》，李依祥与曾黎相遇。此时的李依祥虽然长相平平，
可也是刚刚获得影帝的明星。曾黎也同样不甘示弱，不仅被中戏誉为百年难遇的美女，同时还是各大导演眼中的摇钱树、香饽饽。初见曾黎，她那独有的气质和魅力就深深吸引住了李义祥。那种清新脱俗的气质，宛如天仙般的美貌，让他自愧不如。然而，这并没有阻止他追求爱情的决心。刚开始，曾黎对李义祥并不感冒，因为想追求他的人能从北京排到石家庄。在李义祥的猛烈追击下，曾黎被他的真诚所感动，最终两人也是成功走到了一起。由于两人都处于事业上升期，每天拍戏聚少离多。不过，两人只要有时间，就会陪伴对方，鼓励对方，感情也是十分甜蜜。可两人成长的环境不同，时间久了，矛盾也就逐渐产生了。曾黎因为长相问题，演技方面一直得不到认可，许多人都将她定格在了花瓶行列。为了磨练演技，她经常夜不归宿，待在剧组。李义祥则是想尽快结婚，让曾黎在家相夫教子，自己则出去闯荡事业。两人也因为这件事经常吵架，后来曾黎也就隔三差五回来看看。李义祥和女神曾黎的爱情最终走向了末路。分手之后，李义祥并没有因为这件事受到影响，反而是整天在剧组拍戏，获得了更多影帝奖项，如《鸡犬不宁》《有事找王江》等多部低成本高质量电影。在一次片场上，李义祥结识了来自韩国的演员李兰。两人在电影中虽说戏份不多，可彼此都留下了深刻的印象。尤其是李义祥身上独有的人格魅力，更是深深地吸引了李兰。为了追求爱情，李兰放弃了在韩国蒸蒸日上的事业，每天跟在李义祥的身后，为他一个人鞍前马后。这个举动让平民影帝非常感动，两人也是携手步入了婚姻的殿堂。婚后，李兰彻底告别舞台，成为了他背后坚强的后盾，不仅将家里打理得井井有条，同时还为李义祥生下了2个宝贝女儿。李义祥也对女儿宠爱有加，拍完戏第一时间就赶回家里陪伴女儿。